参加他们。哇，一早就有人来吃。上面就是妈妈要的胡椒，对，刚刚你感觉胶用到，然后有附一碗饭，就是一人份10000韩元，没有，超嫩的肉。Hello， 最后一天了，我们搬着重重的行李，来到首尔站，要逛乐天超市。累，非常大一家，然后就是刚才首尔地铁站上来。那我们通常都是在最后一天的时候来逛这，因为就是会直接搭回去机场。韩国最有名的乐天 Outlet 二楼到四楼分别贩卖鞋子、化妆品、流行饰品、运动品牌等，而隔壁就是必逛的乐天超市喽。大家再浏览一下，乐天百货里面的一些店家。乐天超市，对，然后我们现在要那个先去放行李，因为都是最后一天。他去放行李就是这个停车场，这边是停车场，这个路口进来。哦，右手边，对，到右手边这边，这边有一个那个寄放的柜台，寄放的柜台，那这边可以有寄放那个行李的地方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在乐天超市里面，那这边呢有一个服务台，可以帮大家寄行李。那行李要寄的行李，一家人要用同一个彩虹宝盒绑起来。对对，还是可以这样去放行李。OK， 就是这样。然后这边里面有那个置物柜。对，这边有置物柜可以放。那据说那个柜台只能放2小时了，但我们也不知道。对。对对对，它有限时，因为一定很多人。然后里面就是超市，等一下再进来逛。各位，噔噔噔。哎 ，Hello。二楼是服饰，生活用品。另外这边呢，就是衣服的区域。那我们现在要前往童区，就是有童装啊、小朋友的东西之类的，就是我的区域。没错，到了。很可爱，你看，这个小鞋。这边是拖鞋。啊，继续往前走。呀，睡衣睡衣，来看一下。哎，我喜欢这个哎，这好可爱呀、啊！看你问你的 size 啊，这看起来你都穿不下。这个啦，这个。这个没有啊，这你穿不下了。睡衣，这边有背心，有毛的也有彩花花的雨伞，然后这边是一些保暖的用品，耳罩的啊、帽子啊、手套啊之类的东西。雨靴，哎，这好可爱的，你看。
这边这个就是头放在这边。记得吗？我们不能买太大的。这个可以咬开，背在你身上。你就要拆掉。对啊。你要不要这个、啊？这才3800，还有这图案。到了最后一天，一定要来乐天超市好好的补货一下。在首尔一共有2间乐天超市，一家在地铁禅寺站，另一间则是我们去的首尔站。因为过门就可以直接顺便搭快线到机场去，所以都是安排在最后一天来。乐天超市就像台湾的家乐福，从生活用品、生鲜水果、零食、泡面、咖啡饮料，甚至是韩国著名的化妆品，通通有。来到这里可以随随便便就可以塞满整个购物车呢。价钱普遍比外面的商店还便宜一些，重点是这里还可以直接办理退税，有箱子可以自行打包，通通买回台湾就对了。去搭乘快线到机场去。从这个出口进入口进去。沿着地上这个 KTX 走。其实这边下去就可以了，其实我们行李真的太多了，所以走旁边的电梯。这就是直达车往机场，那我们现在要先换票，我们现在先换票，选择哪一个？3:30。那这边找没有？车票发行完毕，如需发票。请点击发行发票按钮。应该是有号码的哦，看一下号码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号码。八，我们这次坐第八排，八 C。那第几车厢？九 A B C。第五车厢。第五车厢。OK， 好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进去，橘色，看到橘色就很显眼的，它就是搭车的地方。
拜拜，拜拜，韩国，明年见，明年见啊，好吧，拜拜，安妞，安妞，韩国，安妞。回台湾了，回台湾了。那另外一个选择是炖鸡饭，对，因为我们都选海鲜鱼小饭，对，所以啊，每天餐包超好吃的，因为它也给这个起那个巧克力的面包，喜欢的那种，它最好是酱瓜，酱瓜，酱瓜，韩式的。对呀，巧克力阿信娜妮米达，今天是在韩国的最后一天了。这几天呢，我的心情我算是蛮兴奋的，因为隔了三年都没有出国了。但是呢，就是因为我很不喜欢逛街，我每次都会就是不想逛街，所以吃完晚餐，妈妈还有姐姐去逛街，我看爸爸就回饭店。可是第三天我就没有，我第三天我们去南大门逛了童装。其实我有很多喜欢的公主裙子，但是呢，就是都会有点紧啦，所以就会有点觉得可惜。那蜜月就是昨天蜜月的那一天呢，然后那个导游很关心我们，就怕我们会冻伤，就是因为我们会到森林里去，所以就会变得有点冷。但是呢，原本在如果没有在森林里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还好，就没有很冷。这些东西一定很刺激吧？我们这次可是扛了七个行李箱回来的哦，真的超级多的耶！我们这次买了韩国最有名的草莓干，还有各种零食糖果，例如葡萄糖果、小松饼饼干、蜂蜜坚果，还有其他各种零食以及衣服、鞋子。真的很多很多哟，还有各种生活用品呢。我们可是塞到连客厅都摆不下了呢。而且啊，现在已经超过12点喽，我可是精神满满的，让大家看到我们从韩国买回来的东西哟。如果大家想要继续看到我们到底买了什么东西，那就必须持续锁定不同的小姐 Miss Asina， 还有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集再见咯，我已经要去睡觉了，拜拜。